们是中华大学建筑系的代表，我们的题目是港北农村社区整体规划。这是我们的简报目录。园区的部分是以港北的特有历史人文，结合周遭风景区带动产业的发展，在不破坏原有的生态情况下，创造港北周遭发展永续发展的可能性。那先为大家介绍一下港北社区，面积的部分是158.75公顷。那港北社区是位在新竹市最繁荣的渔港周边，是一个早期以渔业为生的典型渔村。后来因为渔业的没落，加上年轻人的外流，以至于政府后来将经费投注在具有公共价值的南寮渔港。那本计划是认为说，港北社区有早期留下的聚落以及丰富的历史人文，加上政府推动的沿海岸线17公里自行车道的经过，还有重要的节点可以将人潮带入社区，可以发展观光。人口情况部分是100到102年，因为港北自办湿地重化，人口成长快速，但是现在还是以老年人口为主。传统祭祀的部分，主要人口集中在港进贡及港福宫，有王爷信仰及土地公。文化老人关怀的部分是以长青乐活健康食堂共餐活动为主。那历史产业化是有帆船、千古、林鲁式盐田、定制网、渔温及木雕等。文化景观的部分有正错及陈错聚落，有5处未维护的碉堡以及2处不明显的入口意象。游戏景观的部分主要是早期帆船出海口的港北船澳，那可以提供居民栽种花卉的港北花圃以及木苗培育的能量苗圃。土地利用的部分以农地面积占据最多，那农地因为经济价值的不高，导致农民陆续的废耕现在多为废耕状态。还有周边还有多处的闲置空间。土地权属的部分以私有土地为主，海边路右侧的话是以中华民国土地为主。那公共设施的话是有1座公园及3处儿童游乐场，无法满足社区的需求。水文的部分是早期鱼温度为废弃状态，海捕新增地有野鸟停留。老树的部分是以朴树以及榕树为主，那朴树的健康状态不佳，林头树的话是逐渐减少当中。生产现况是第1级产业以水稻为主，第2级产业以制造业为主，第3级以批发及零售业为主。那发展定位的部分是生产生活生态来打造传送港北古生活，专情花园乐悠悠。发展构想是以自行车道及绿带串联各个景点，带动5大区的发展。自行花园部分是透过港北花圃、南寮苗圃及废弃渔温打造的人工湿地来打造富有生态及教育意义的休憩空间。传奇农业的部分是以居民的角度来考量休憩空间，将古厝改造为农村市集，借此凝聚居民的感情。传奇农业的部分是以红砖打造帆船、候鸟意象，碉堡改造成生存游戏场地。那传奇农业的部分是增设互动池以及带状的历史记忆墙。传奇艺文的部分是设置转角公园、专制艺术绿地及红砖艺术墙，打造居民的休息空间，凝聚居民的感情。那增设专型体验屋来提供红砖体验。滨海休息的部分是将17公里海岸线增设一个新的节点，带入人潮，增加知名性。交通动线的部分是利用自行车道串联各个景点，在重要的节点上增设停车空间。文化活动部分是文化的话是利用网络故事行销，联合社区旅游网络，以及导览人员培训。那产业活化的话是整地栽培檀香木，宣导小地主大佃农的方式，鼓励年轻人留乡种植。全区规划配置的部分是以滨海游戏正错聚落、撰写英文3个亮点为主，那另外增设入口意象、外湖休闲空间、传艺体验以及生存游戏场地。自行花艺的部分是规划港北花圃及人工湿地，再种植乔木及灌木，增加绿荫空间。那另外是增设观景平台。传奇农业部分是由停车场进入绿地空间，那是以副城市植栽打造的。那将古厝改造成农村市集，与猪圈改造成儿童阅览室，以及我们为居民设计的老人运动设施，以及木平台可以提供短剧的演出。
专题艺文的部分是导入专制艺术规划转角公园、红川艺术墙、专制艺术绿地，提供居民休息空间。另外增设专情体验屋、附设咖啡厅，提供专情体验。那滨海游戏的部分是由17公里海岸线进入路有植栽的路口意向，服务中心2楼是增设观海餐厅，周边的话有规划红砖步道以及红砖休息空间，红砖步道可以延伸至帆船公园以及观海平台。土地使用正说聚落的部分的话，是根据都市计划法台湾施行细条第29条来申请农村市集以及绿地空间。空间计划产业的部分是正错聚落是将古厝改造成农村市集，交由社区管理，提供体验屋、手工制作精油、肥皂以及贩售檀香木艺品，将古厝分为一般住宿及专业换宿。专业换宿是指说以换宿者的专业来协助当地的居民。古早味餐馆可以选用自己栽种的蔬果，绿色文创屋可以提供贩售居民自种的蔬果及文创商品。那另外增设观海餐厅以熬地的方式招商，在户外空间增设遮阳座椅。专情体验屋的部分是提供小型展售空间以及体验屋可以附设咖啡厅。那檀香木栽培主要是优势是四季皆可以种植，那祭祖之物可以选用富有附加价值的七里香以及柳橙。那产品的话可以制作成精油及肥皂等等，销售市场是以社区内为主。那公共设施景观部分，滨海游憩的部分是将港北船澳旁948平方公尺的空间规划为帆船公园，增设观海平台，提升整体视觉观感。那配合服务中心以及观海餐厅来打造红砖休息空间。服务中心周边的话可以规划红砖花园以及凉亭，以及种植防风用途的乔木。传奇农艺的部分是将7963平方公尺的绿地规划为居民的休息空间，打造3处的小山丘来提升视觉观感。那规划老人运动设施512平方公尺，以及停车场规划302平方公尺。景观的部分是在农村市集的家户门面选用牵牛花作为整体的植栽规划。专型艺文的部分是将200平方公尺的土地打造成转角公园，2024平方公尺的闲置空间规划为专制艺术绿地。那转角公园会铺设红砖步道以及增设红砖座椅，植栽部分是选用耐旱易维护的低矮灌木为主。管理维护的部分是针对3个亮点进行管理维护。那其他硬体设施的话是每周日由社区志工担任环境维护工作。谢谢大家，简报到此结束。